民间有这么一个说法，要想判断一个人的命到底好不好，男看鼻，女看嘴。男人关键要看他的鼻子如何，女人关键要看他的嘴巴如何。这两者都是五官的一部分，影响着人之整体形象。为什么男人要看鼻子，女人要看嘴巴呢？有人提出过这么一个观点，男人是一个家庭的栋梁，也是一个家庭的管理者，离开了男人，也许家庭就难以运转了，所以处于脸中的鼻子就是男人的写照。而女人是主内的，负责相夫教子，整理家务，那她吃多少怎么吃都会影响到家庭的发展。鼻子下面的嘴巴，那是判断一个女人是否持家有道的写照。对于这种观点，只能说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了。因为每个人的情况多半是有所不同的。更何况，看一个人，不仅要看某个地方，还要看整体的气质。只是，男人的核心是鼻子，女人的核心是嘴巴。这两者的影响是巨大的。既然如此，在鼻子和嘴巴上探究一番也是颇为有趣的。先来说说鼻子。自古以来，鼻子就有五官之栋梁一说。就连看人极准的曾国藩也认为斜正看眼鼻。一个人到底是斜还是正，不妨看他的眼睛和鼻子就清楚了。眼睛和鼻子那是相辅相成的，鼻梁就像是脸上的一根准线，而一双眼睛则在鼻梁的两边对称，给人一种极为规则的感觉。我们不妨看看婴儿就明白了，他们一出生眼睛和鼻子都是极其规则且对称的，并不会出现歪歪斜斜的情况，因为他们心性纯粹，洁白且无污垢。当婴儿逐渐长大，接触了这个社会，那他们就会产生不同的心态和想法。这些观念有可能是好的，也有可能是坏的。好的观念会塑造人端正的三观和五官，而不好的观念会让人之三观和五官扭曲。特别是在这个世道，心术不正的人多半是能看出来的。人之鼻子变歪，而且眼睛浑浊，整体的五官歪歪斜斜，那就是他这个人真实内心的体现了。像这样的人最好别靠近。真正有福气的男人，鼻子端正的跟定海真神一般，而且鼻尖有肉，鼻孔较大，通常是富贵发达相。当然如果没有富贵，那就是其他的问题了。再来说说嘴巴。嘴巴是特别有趣的，因为人之言行完完全全通过嘴巴说出来。没有嘴巴，也许这世间就没有声音和语言了。对于嘴巴，我们不妨思考一个问题，到底是嘴巴大的人比较好呢，还是嘴巴小的人比较好呢？都好，不过要看人。民间有句老话，男人嘴大吃四方，女人嘴大吃清光。意思是男人嘴巴比较大，多半是志在四方的赚钱相，而女人嘴巴比较大，也许就会把家庭吃光了。这是普遍的说法。而有些职场女强人能力不错，比男人还会赚钱，那他们嘴大也是能吃四方的，这是个别例子，很少见。对于全职太太而言，还是嘴巴小一点比较好。看嘴巴，不仅要看大小，还要看嘴唇。有些人的嘴唇比较厚，而有些人的嘴唇比较薄。这一点，经常参加饭局的老江湖是特别清楚的。有一个老江湖是这么说的，我看人一般看他们的嘴唇，嘴唇厚的人多半厚实讲道义，
而嘴唇薄的人多半喜欢传播是非。真正有福气的女人，整体形象会特别端庄，给人一种矜持的感觉，有着樱桃小嘴，嘴唇也不会太薄，更不会传播什么是非。上述所说的只是普遍的情况，并不包括某些个例。嘴巴和鼻子，前者主关系，后者主心性。女人要跟身边人搞好关系，而男人则要锻炼心性，让自己变得坚韧且无坚不摧起来。谈到这里，很多人会说，以貌取人真的有道理吗？实际上，看五官那不是以貌取人，而是以性格取人。一个人有什么样的性格，内心有什么想法，会在他的神情态度当中表现出来。比如人紧张了，眼睛就会东张西望；比如人焦虑了，双眼就会变得无神起来。这就是微表情心理学。所有的微表情或者神情的变化，其实跟人们内心的想法息息相关。所谓相随心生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为什么有些人不择手段多了，浑身都给人一种阴冷的感觉？为什么有些人脚踏实地多了，别人一看到他就给他项目做？普通人看的仅仅是美丑与否，而老江湖或者老板看的是一种整体的形象。我们称这种整体的形象为气质。所谓男看鼻，女看嘴，说到底就是以气质和微表情为基础去判断人之性情。这有一定的可取之处，但不绝对，仅此而已。什么样的女人最有福气？嘴巴厉害的女人最有福气。嘴掌管饮食收纳、社交言谈，是五官之中的重要一员，深刻地影响着一个女人的福运。一，越会说的女人越幸运。世上有一种女人总是比别人幸运，那就是嘴巴很会说的女人。这样的女人无论在什么样的场合都能见机行事，侃侃而谈，三言两语就能给人聪明能干的感觉。这样的女人懂得什么时候该委婉，什么时候该直言，能把伤人的刀子变成温柔的细语，把尴尬的气氛变成轻松的氛围。不需要多漂亮迷人的外貌，只靠语言就能让人如沐春风。会说话的女人是天生的社交高手，总能在人际往来中左右逢源，很多困境都能自然而然地化解。会说话的女人自带人见人爱的顶级魅力，聪明圆滑，既懂得让家庭开心，让亲朋高兴，还能讨得同事的欢迎。一个会说话的女人，麻烦事儿都比较少，运气总比别人好。二，越能吃的女人越幸福。如今忙着节食减肥的人很多，但是却很少还有人记得那句老话，能吃是福。能吃的女人往往说明身体好。胃口这东西看着无关紧要，其实和身体素质息息相关。身体健康，胃口才能跟着好。很多人等到病了老了才发现，爱吃能吃是一件多么难能可贵的事情。爱吃的女人都是懂得享受生活的人。有一件事情我们每天都要做，那就是吃。人这一辈子，吃可以说是其中的重头戏，把吃对待好了，生活也就有滋有味的多。而一个能吃爱吃的人，从食物中就能获得滋味和幸福。这样的人往往乐观积极，善于从生活中的小事中汲取快乐。身体好了，别的事儿才有奔头，会享受人生，这辈子才不会白活。这样的女人日子越过越幸福。
能说的女人有运气，能吃的女人有福气。嘴掌管一个人的饮食和人缘，女人的福运全在一张嘴上了。好好说话，好好吃饭，做个有福气的女人，其实很简单。